苹果 iOS 18系统啊，这个电池数据如何更改？这个视频我们讲一下18系统的 iPhone 12系列手机，它现在的电池效率是78%。OK， 今天我们更改的方法呢，我们就使用这个 IOC 的电池修复仪 KC02S 来更改。我们将它的原装电池取出来，然后直接扣到 KC02S 对应的机型。KC02S 支持 iPhone 11到15 PM。这边有一个开关，我们应该要打到数据修改模式，然后直接将电池扣到这个设备上进行更改数据，选择单次修改，然后长按选择想要改的效率，我们现在给它改到96%。好，确认，循环次数不改。改好之后，我们第二个进行刷机。好了，这个使用这个赠送的开机线，我们找到对应型号的线，我们这个是12 mini， 拿出12 mini 的线。好了，现在呢，这个就是12 mini 的线，我们直接一端给它扣到手机，根据你自己对应的手机选择这个开机线。好，扣好之后，我们将另外一端直接插到上端的 USB。第二步，我们使用数据线将手机连接到电脑端，等待手机开机。开机后，我们可以在电脑端查看数据是否更改成功，现在是96%，和我们更改的是一致，说明这个数据已经更改成功了。第三步，我们将手机连接爱思助手或者沙漏助手进行刷机，也可以使用 IOC 助手进行刷机。现在我们以沙漏为演示，使用沙漏助手，然后我们选择18.11，勾选这个电池健康修复，然后选择开始刷机。这时候呢，这个手机就正在刷机了。这个进度条走到一点点的时候，大家看一下，这边会提示一个报错，我们是需要手动退出当前的这个模式，重新刷，按一下音量上，按一下音量下，然后再长按这个开机键，不要放。来，大家注意，不要放，10秒钟。好，我们进去重新刷机。好了，这个时候呢，这个刷机呀，就是正式开始了。刷完之后呢，这个电池健康就可以给它修复到这个设备同步的这个效率了。现在刷机已经完成了，手机也已经激活了，电池的效率是96%，和我们更改的是一模一样的。这个更改数据就完成了，就是 KC02S 的一个使用教程。